大家好，我是51张鹏。现在进入秋季，天气呢比较干燥，整个人呢就开始燥起来。有的人呢感觉鼻子干啊，眼睛干呀，然后连嘴巴都是干的。这种情况呢，我们一定要去润燥。润燥呢，一个就是调我们的肺，另外一个大家秋季呢可以吃一些白色的食物，百合，然后银耳、竹髓，还有那个雪梨都可以这些。另外一个，有些人干咳嗽的或者嗓子痒的家人们，可以来去做我们的肺部的疏通，就是拍打我们的锁骨外侧。外侧这个地方是云府，然后而且是我们肺经从这地方要经过的位置，我们去来刺激和疏通呢，同时呢把肺经给它通了。肺经通了以后呢，对于我们润肺调肺的问题是非常好的。那我们怎么做呢？首先找到锁骨，锁骨呢也找到外侧这个位置。那就用手掌呢去拍打就可以。当然了，你也可以先用手去按一按，按一按，看看你这个地方堵不堵。有些人这个地方是非常堵的，而且非常的紧，用手按的时候呢是干什么？是非常的痛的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轻轻的先去揉开，对自己呢要好一点，慢慢的去让自己的方法呢，然后作用在你身上，又舒服又有效，对吧？你明明很疼，你去拍的时候呢，它更疼。那我们可以先用手按一按，然后揉一揉，把它揉到慢慢通了以后，你再去拍，你就会很舒服。好，那我们揉完了以后呢，就拍。拍多少呢？这个地方大家可以多拍一拍。你因为是调理你的鼻子干啊、眼睛干啊这些问题呢，那我们可以拍到100次以上。你可以这样轻轻的拍300次。这个拍呢，拍通以后呢，对于我们肺气啊是非常好的，可以增强肺气。如果说你感觉到气不足，然后你这样慢慢的、轻轻的拍个300次以上，你自己能得到明显的改善。这是左侧，左侧拍完了以后呢，拍右侧也是一样，先找到你的锁骨，好，锁骨外侧，还是先按一按。要是很疼的家人们，先揉一揉，轻轻的去揉。好，揉完了以后呢，没有那么疼了，就去拍。拍的力度呢适中，让自己能承受最好。慢慢去拍。那你把这2个拍完以后，哎，这个地方都通了。那你随着来说，你的干的眼睛干、鼻子干，包括咳嗽啊、不舒服这些问题呢，都能得到很好的调理。大家可以试一试。在做的过程中呢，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在下方评论或者私信我。谢谢。今天呢，为大家讲的是拍肘窝。大家好，我是51张鹏，点赞、收藏、关注我，认真的学习。我们首先要做的是把肘窝找到，把你2个手呢伸出来，手掌轻轻向上伸直，往回弯。哎，收手臂往回弯的时候呢，在我们的手臂的中间，小臂和大臂的交接处弯过来以后呢，这是个窝，也就是说我们疏通的就是这个位置，这就是我们的肘窝。好，具体怎么做呢？非常的简单，拍肘窝呢，每天坚持去做就可以。把手伸出来，先拍一边，一边以后呢，把手掌可以把你的掌绷紧，用实心掌，也可以空心掌，稍微手放松下来，这是空心掌，实心空心。好，轻轻的放在这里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我们做多少下呢？做49下就可以。这个就是说你日常去做的话，做49下。要是大家嗓子咳嗽或者是胸闷气短时间长了比较严重的家人们，可以多做。甚至我们有时候的嗓子咳嗽了很多年，就一口气在肘窝这里拍个10分钟甚至20分钟以上，基本上一次你的嗓子就会很轻松。这个呢，大家有体会的话可以试一试。好，把手伸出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每天保养的家人们做多少呢？做49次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每天保养不需要太多，就是把你的手每天去拍个49次就可以。拍的时候呢，力度要适中，就是你感觉力度重了以后呢，你又不疼又舒服，我们就可以。你要是说我去干什么，我力度轻一点才舒服，那你就可以轻一点。这个呢，慢慢的去做，毕竟让大家去做拍肘窝呢，每天做49次，是保养我们的，循序渐进的，不要一口吃这个大胖子。所以呢，力度一定要适中，坚持做。要是拍完了以后呢，大家这样拍完以后，第2天出现一看有痧，有红色的、黑色的，这都属于正常的。然后你可以等它完全消了以后再继续拍。
或者是你拍完以后手臂不疼，第二天可以继续拍。基本上你第一次拍完消痧了以后呢，第二次再拍了以后呢，它就会没有那么多了，越拍这个痧就不会出了。我们坚持拍完，每天49次呢，一定会让你有一个很大的变化。好，这节课呢就给大家讲到这里。想学习更多的养生知识，可以点击左上角关注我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。进入了秋季，天气干燥呢，包括我们的肺也开始干燥了，一些空气的影响会产生一些嗓子不舒服，比如咽炎、咳嗽，还有一些人呢嗓子发痒、发干。这种情况呢，我今天来给大家分享一个特别好用的小妙招，你只要去做呢，就很快就能得到改善。好，下面呢，我为大家详细的讲解和示范，可以点赞、收藏、分享给有需要的家人们。我们做这个动作呢，就是要把手先搓热，好，手搓热以后呢，找到我们要做的地方就是天突。在我们的两个锁骨啊，两个锁骨头这个地方有个窝窝，好，把你的脖子稍微抬起来一点，好，搓热以后呢，把你的劳宫就是手心来对着这个窝窝了以后呢，放好，好，放在这里，用左手也可以，用右手也可以，好，你要是在这里坐着，然后你放在这里以后就可以闭眼享受一下，去感受，哎，手放在这里，你这个地方有什么样的感觉？然后这个感觉是往上走啊，还是往下走，还是往左、往右？还是往后面走，去感受一下啊。好，这样去做，大家可以多做几分钟，比如我们做个3分钟、5分钟。如果你的嗓子不舒服，感觉嗓子特别痒，想咳嗽咳不出来的，或者里面有痰，或者是特别干的，那我们把这里放着，放着以后再做什么？把舌尖抵在上颚上面啊，舌尖抵上颚，好，放在这里，去感受。就一会儿，你就感觉哎，嘴里面会有津液，包括那个嗓子这个地方开始慢慢的放松，慢慢的放松，一点点的去放松。好，然后呢，把这个津液再慢慢的给吞下去，去来滋润我们的嗓子。好，再来啊，按我要求啊，闭上眼，有津液了，慢慢吞下去。好，这样做你就感觉到哎，嗓子快松开了，然后痒没那么痒了，干的没那么干了，有痰的可能慢慢的就开始顺起来。那我们怎么样再坚持？坚持了来，感觉整个手放的都会发热，甚至到我们的后面大椎也都是热的。好，继续，你能做3分钟，要是你有时间的话，做5分钟以上，就是你做的时间越长，你这个地方效果越好，而且呢，好的越快。所以呢，大家根据自己的情况来定3分钟、5分钟，就是把手搓热了，捂着我们的天突这里，左右手都可以啊。好，你看我现在给大家讲的这一会儿不到3分钟。我捂完以后，我这全都是热了，然后都出汗了，那我整个嗓子里面就特别的舒服。如果不舒服，我刚刚给大家讲话的时候就有点紧，那我捂这一会儿呢，嗓子就舒服了，我说话也比较清楚了。所以大家只要练习，你就很快就能看到效果。这就是我们捂天突，嗓子不舒服的、肺气干的，然后咽炎的家人们一定要练起来。在练习的过程中，你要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给我评论，或者是私信我，我来给你解答。下期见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。今天我们来讲拍拉虚的拍肘窝。心肺有邪呢，沉于两肘窝。拍肘窝这个位置呢，它是有很多好处的。肘窝这里呢，也是我们手臂上的一个大关节，肘关节，然后去好这样去活动。活动以后呢，你就知道你这个窝在哪里。拍肘窝呢，先拍左边，再拍右边。拍多少呢？你平时保养呢？拍个49次就可以，每天要坚持做1遍，然后可以拍100到300次，这都属于保养的。那你要说我想调一调呢，比如咳嗽或者是不舒服的想调一调，那就要300次往上走，你可以拍多一点。甚至特别严重的拍肘窝，我们就一下子拍个15到20分钟。有的人这个地方拍出来全部都是黑色的、紫色的那个痘痘，全消了以后呢，这个嗓子不舒服的就会非常好。这就是说，它把我们的唇的这些毒啊、邪气都给它排出来。好，这是拍肘窝的，给大家讲一下你怎么用。那我们主要还给大家讲平常的保健，因为我建议大家每天做49次或者做100次，不需要多，需要的是你坚持能做多长时间，对吧？坚持的时间越长越好，坚持1年2年，有的人跟着我都练了7年8年，这个下来以后呢，收获是非常大的。好，把手撑开。
先拍你的左侧的肘窝，好，这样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，这样拍的时候呢，你可以用你的实掌也可以，空心掌也可以，自己想，你用哪一个舒服你就用哪一个。刚开始你的力度可能轻，有轻到重，自己去定。伸直，拍完这个要换右边，拍完了又换右边，这样一样的。实掌或者空心掌都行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的拍肘窝。下面呢，我喊着口令，带领大家练习一遍拍肘窝。拍肘窝，口令版，预备，手伸出来，拍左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。好，来右边伸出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拍肘窝。大家可以看完了以后呢，每天跟着我的口令练习一遍，坚持去做，那你的收获呢会越来越大。这节课呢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想学习更多的养生运动，点击左上角关注我，下期见，谢谢。